Hello，大家好，这里是 PPT 金融 Michael，今天是2017年的11月12号，现在是早上的将近9点钟左右，星期天。那么现在开始我们本周的这个周末视频研报。首先，那我们来这边看一下这个几个股指的这个情况。标普、道指、这个纳指还有这个罗素，本周基本上除了纳指之外全线收跌。那么跌的最惨的，当仁不让就是这个罗素的话，本周的话是下跌了1.38%，而这个纳指上涨了0.3%，但是他们两个之间这个背离的这个情况走的就更远了。那么待会的话，我们会用一种另外一个角度来审视纳指与这个罗素之间，他们之间的这个价格差的这个关系 ，OK， 也就是说他们两个之间的这个差价。那么然后的话就是能源产品方面，能源产品的话，我们可以看到本周因为这个原油这边的这个强势，还有天然气，那么这边我们可以看到原油本周上涨2.15%，天然气上涨7.55%，非常非常大的涨幅。然后这个 RBOB 汽油的话上涨跟原油差不太多，2.34%，所以说能源板块本周表现其实可以说是非常非常不错。那么如果说我们的股指下跌的话，那么我们的这个波动率产品方面应该是全线上涨的这么样一个这个状态啊。那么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VIX 这一边，VIX 指数上涨23.52%，然后这个 VIX 期货上涨5.69%。OK，VVIX 这一个东西我们非常非常看重的这个东西，本周上涨16.82%。VVIX 是什么 ？VVIX 就是 VIX 期权的隐含波动率。那么当大家觉得对这个市场的这个未来具有一定的这个不确定性或者说恐惧的时候，那么现在他们倒不会去买这个标普上面的这个看跌期权，他们会去买 VIX 上面的看涨期权。那么这导致 VIX 的 VIX 的隐含波动率非常非常的高。那么本周的话，我们就真正的看见了这样的一个状况。OK，VIX 从这个大概是90左右飙升到了这个104.76，整整是上涨了大概将近十几个点。OK， 那么然后这个 UVXY 还有这个 VXX 作为两个短期波动率的这个ETF， 那么本周的话，因为大盘这边下跌，所以说这边UVXY 跟 VXX 都有不同程度的这个上涨。但其实你可以看，但是有一件事情，大家应该觉得就是警惕，对不对？一般来说，你看这个 VXX 吧，本周上涨3.39%，但是本周我们的标普仅仅是下跌了多少？0.21%而已。就是说，标普下跌0.21%，VXX 上涨3.39%，这个反应未免有点过大。如果这个反应是正常的，没有过大的话，那么他们到底在为这个下一周在定价什么样的东西，对不对？那么这个待会我们也会详细再讲。美元指数的话，本周下跌0.55%，算是一个就是说比较大的，就是单周的这样的一个跌幅。黄金、白银等等贵金属这一边，我们是黄金的话是本周是上涨0.43%，然后白银的话，本周上涨0.27%。然后铜作为一个对于风险喜好方面就是有一个领先作用的这样的一个指标 ，OK， 本周的话下跌1.35%。然后国债方面，债市的话，本周是有一个非常非常大的这个打击 ，OK， 债市这一边我们可以看到，10年期国债下跌0.44%。30年期国债下跌1.04%，然后超长期国债的话下跌1.14%。那么国债的价格下跌，意味着利率的快速升高。那所以说，国债这一边的话，我们是需要去多关注一下国债这边的这个走势，因为国债跟利率是息息相关的东西。如果说利率快速走高的话，我觉得对整个经济或者说整个大盘来说都不是一件非常好的事情。OK， 好，那么继续往下看，标普的几个龙头 ETF。就是说这个科技以及这个科技、健康、医疗、金融到能源 ，OK。那么本周的话，你可以看到能源不用说了，对不对？这个天然气跟汽油还有原油一起往上涨，能源板块肯定是涨。那科技板块的话，本周
基本上是没有什么太多的变动，对不对？上涨0.02%，然后其他的这些东西，特别是金融下跌非常非常大。OK， 金融作为标普里面第2大的这个板块，罗素里面第1大的板块，它对整个大盘，也就是说，比较就是说。这广泛的这样的一个影响吧 ，OK， 对整个大盘的这个影响是非常非常的大。XLF 金融 ETF 标普里面的金融 ETF 本周下跌2.61%，但是你仔细想一想，还有这个上面的这个健康医疗下跌0.5%。你想一想，就是说，如果说利率上涨的话，一般来说是利好银行的，就是说国债本周是下跌，利率是上涨，本来应该是利好银行，但是银行的话本周却下跌了2.61%。这个关系 OK， 我觉得该怎么理解呢？就是前期银行对于利率的这个上涨以及这个税改这样的一个希望，定价了太多的这个水分在里面，所以说本周银行这边下跌，随着利率上涨，银行下跌的话，我觉得这是一个市场回归理性的这样的一个过程。但是回归理性的话，会不会在一些其他的板块也回归理性呢？这个我们就要拭目以待。例如说科技板块，对不对？到底会不会在科技板块产生新的一波抛售？我们今年的话是看见过科技板块在这个 QQQ 这种东西。在单日下跌3%、4%，我们是看见过的，对不对？但是我们还没有见到标普单日下跌3%、4%这种情况，会不会在即将来临的这一周发生？我觉得概率很小，但是科技股上面会不会再有一次这样3%、4%的下跌？我认为其实可能性还是蛮大的。好，那么然后我们继续往下看，农产品方面。wheat 这个小麦、大豆，这个玉米还有这个豆粉，那么本周的话不同程度的上涨。玉米的话，因为这个 USDA 那边的报告，玉米这边产出非常非常的多，所以说玉米这边的话价格下跌，好不好？基本上其他的东西的话都是全线的这个上涨，特别是这个小麦的话，在出了报告之后。从本周一直下跌完全扭转，然后在本周的这个收盘的时候收高1.12%。那么基本上的话就是这个样子，这就是一个大盘的这个概览。那么刚刚的话我们谈到就是说 QQQ 跟这个 IWM， 也就是说这个纳指跟这个罗素2000小盘股这边的这个价格的这个背离情况。那么我在这边这个图这个 chart 这边。我有一个很好的一个工具 ，OK， 可以去帮大家理解他们两个之间的这个价格关系。那么在这边的话，我有一个 style， 这个 style 的话是这个 Thinkorswim 这边有的这样的一个功能，就是说我可以把我熟悉的一些这些 indicator 这些指标以及这些图。这个表现形式存成一个很快速可以取得的这样的一个快捷键。那么在这边的话，其实我做的事情很简单，不是什么特别难的事情。这里我只是把这个 K 线图换成了线段图 ，OK， 这个线段图的话是以每一个价格时段的这个收盘价，也就是 closing price，OK。以这个价格作为这个线的这个基准，那么然后我在上面扔了一个这个 Bollinger Bands。那么 Bollinger Bands 到底是什么东西呢？ Bollinger Bands 的话，它是一个衡量走势，就是股价波动这个标准差的这样的一个工具。那么有很多朋友啊，就是刚刚接触技术分析，或者是说有的可能已经接触技术分析很久了，他们会把这个 Bollinger Bands， 就是这个布林带，当做成是一个支撑跟阻力的一个象征。那么其实我在这里可以告诉大家，就是说这个用法其实是很没有道理的。OK， 至少在单只股票上面，或者说某个指数上面用。这个 Bollinger Bands 其实是没有什么道理。第一 ，Bollinger Bands 它衡量的是股价波动的这个幅度 ，OK， 波动幅度的这个标准差。那么也就是说，Bollinger Bands 为什么会收窄，为什么会扩大？那么股价在一段时间里面运行平稳，这个价格的这个标准差，波动不是很大，那么这个布林带就会收紧。
对不对？那么当这个价格出现了很大的变动的时候，布林带就会怎么样？可以看到这里就会扩大，对不对？那么扩大了之后所谓的支撑阻力从哪里来？根本没有这么一件事情，对不对？股价的这个波动它是可以一直往上走的。OK， 也可以一直往下走，直到退市。你用这个布林带来做这个支撑，你支撑到什么地方去了，对不对？但是如果说我们把布林带放在某一种产品 ，OK， 某两种产品 X 跟 Y 之间的这个价格关系的时候，而 X 跟 Y 是高度相关 ，OK， 高度相关的时候。这个布林带就会有非常非常好的这样的一个作用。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首先我们在这边研究的是什么？我们在这边研究的是这个纳指100 ，OK，QQQ 纳斯达克100，作为这个美国科技股最大的100家在纳斯达克上市的科技股 ，OK 的这个ETF， 它里面的话是没有什么金融啊这些东西。然后另外一边的话，我们有这个 IWM，OK，IWM 这个这写的像一个 Z 一样 ，OK，IWM 罗素2000，罗素2000里面的话，主要的组成是什么？第一大的板块是金融，第二大板块就是 IT， 然后就是这个药企，然后就是能源 ，OK。那么 QQQ 里面那没有这个金融，没有能源，它只有这个科技股 ，OK。那么然后所以说 QQQ 跟 IWM 这边差了一个 financials， 差了一个金融 ，OK。但 QQQ 这边的话也是有这个健康医疗板块了嘛，对不对 ？IBB 这种制药企，所以说 QQQ 跟 IWM 之间的这个相关性其实就是差了一个 financials，OK， 就是差了一个这个东西。那么当 QQQ 比 IWM 强势的时候，也就是现在我们看见的这种情况，就意味着 financials，OK， 意味着这个 financials 跑输科技股 ，OK， 跑输 tech。那么当这个东西在往下走的时候，例如说这个地方这样子往下走的时候，那么这种情况的话，我们就会认为 ，OK， 这是这个 financials 跑赢tech。那么大家可以清楚的在这张图上面看到，他们两个之间的这个强弱关系，其实是有一定的这个怎么说呢？一定的这个范围在里面波动的，对不对？那么这边的话，我们在看的就是一张2年的日线图。2年的日线图之前的话，高点 ，OK， 高点极值，这是这个2016年的这个1月25号的时候，它的这个极值在这个地方 ，OK， 他们之间这个差价 3.12。然后呢，在这边你可以看到，在这个去年的这个10月27号之后。你可以看到这边是什么情况？这边的话，这个东西大跌，对不对？跌到这边来，-19.47，也就是说 ，IWM 比 QQQ 要贵19.4毛7这么多。然后现在我们重新回到了这个，就这一段的话，就证明金融跑的比这个科技要好，对不对？然后科技股的话，在2017年全年基本上都是非常非常的这个强势。对不对？然后变成这个样子，然后这样子，然后继续再往上走，然后再这样子往下走，然后现在继续再往上走。红色的线段代表科技股相对于金融股来说强势的这个时候，然后绿色的线段就是金融股相对于这个科技股来的强势的时候。那么现在我们明显可以看出，科技股远比金融股要强势，对不对？好了，那么现在我们就从这一段时间来入手。这一段时间的话，之前的我们的极值是在这个地方，对不对？到这边之后，那回去，然后到这边之后，没过多久，对吧？大概半个月左右，这个 spread 又回去了。那么现在我们到了这样的一个非常非常非常极端的地方 ，OK？ 也就是说现在的话，之前的话我们是在5块钱左右，现在的话到7块钱这一边。那么大家可以仔细看一下这个部分，我们的布林带，它已经是突破过布林带出去，在这个地方。突破这个地方再突破，对不对？所以说，我认为目前的话，他们两个之间
QQQ 跟 IWM 之间，他们两个的这个差价其实是不可持续的。不可持续的话，那我们应该怎么做？那么其实很简单，我们只要做空做空这整个东西 ，QQQ 减去 IWM，OK，、然后我们在前面放一个负号，代表做空。那么把这个括号拆掉之后，那我们就变成减 QQQ 加 IWM，OK，、那么把它放好这个位置，把 QQQ 挪过来这一边的话，那么就是做多 IWM， 然后做空 QQQ。那么做多 IWM 跟做空 QQQ， 我们可以怎么样来做？首先的话，你可以用股票，对不对？你可以说 OK， 我买入100股的这个 IWM， 然后我同时卖出 OK 100股的这个 QQQ， 这是第一种方法，在股票上面。那么这种方法的这个好处是什么？这种方法的话，这个好处就是整一个价格关系都非常非常的明了，就是说你不会因为配平啊等等所有其他的这东西的关系，然后不知道你该在什么地方止盈或者说这个止损，对不对？那么另外一种方法的话，就是你可以买入这个 RTY， 也就是这个罗素2000的这个小盘股的这个股指期货。买入 RTY， 然后你可以卖出 ，OK， 卖出 NQ， 就是纳斯达克100的这个股指期货。那么这边的这个配平的话，这个是3和2。那么这一边的话有什么一个好处 ？RTY 跟 NQ 的话，它是属于杠杆很高的这样的一个期货产品。那么股指期货的话，它的这个最大的好处就是它的这个面值非常高。OK， 面值非常高的这个情况下，就是说你的这个资金的这个利用率就会非常非常的高，也就是说，你的这个每花1块钱所能获得的这个回报或者风险就会相应的这个被放大。OK， 那么这就是2种方法去投机这个 IWM 跟 QQQ 的这个罗素2000小盘股跟大盘就是科技股纳斯达克100大盘科技股这样的一个方法。那么这边可能有朋友会问了，那为什么我不采取用期权的方法去投机这样的一个 spread？ 那么原因是在于期权的话，它的这个收益它并不线性。OK， 期权的收益它并不线性，而且说期权有这个时间价值的这个关系。你可以不付时间价值去做一个 spread， 去做一个这个套利。但是问题是什么呢？问题是，如果说你不付时间价值去做的话，那么你的风险收益比就是1比1，对不对？1比1的这个风险收益比。那么如果说你是1比1的风险收益比，在2个产品上面，例如说你在 QQQ 上面做了一个1比1，然后在 IWM 上面做一个1比1的话，那么其实你的盈亏，无论这个东西怎么走，你的盈亏总会相等，对不对？那么可能还会发生怎么说呢？走不到预期波动的这样的一个情况，导致你亏钱。那么这种情况的话，就很不好去控制。但是如果说你想去用期权去做这样的一笔交易的话，不能说没有办法，只是说这个办法并不是那么的理想。OK， 那么现在的话，我们其实是知道一件事情，就是说我们是知道 QQQ 比这个我们知道 QQQ 比 IWM 要更贵，对不对？所以说我们希望空 QQQ， 然后我们希望多 IWM， 所以说我们会在 QQQ 这边做这个 short delta， 就是说我们会做空 QQQ short delta， 然后再做多 IWM， 就是 long delta。那么如果说我们有这个期望，就是说QQQ 会跌 ，IWM 会涨的话，那么我们其实可以做一件事情，就是说怎么样呢？就是 QQQ 这边的这个利润，如果说能够覆盖 IWM 这边的亏损就可以了。但是 IWM 这边的这个IWM 这边的这个怎么说呢？这个盈利要多于 QQQ 这边的这个亏损。OK， 那么可以怎么样去做这个事情？那我们可以挑33天的这个期权，33天的这个期权，33天这边的话，我们其实很简单，我们只需要做空 QQQ， 对不对？我们只要做空 QQQ。那么做空 QQQ 的话，我们可以怎么做？这里的话是153块6毛8，那么这大概是这个153
154这边作为它的这个评价期权，对吧？那么现在的话，我们可以怎么做？我们可以去买一个，例如说156，然后跟155也可以，155，然后跟这个153。那么像这样子，155跟153的这个 spread，153这边的话，它有0.68的这个时间价值，155这边是没有什么155的这个 put， 它有着1.3毛2的时间内在价值，但现在的话，你只需要用0.85就能去买这样的一个 spread，OK？那么这笔 spread 的话，你的这个盈利空间是什么？你的盈利空间的话是115，为什么呢？是因为这个我们用这个宽度2块钱减去这个0.85等于1块1毛5这样的一个最大盈利。那么现在我们就想的就是，我们怎么用这个1块1毛5这个最大盈利去构建一笔在这个 IWM 上面的交易，使得该笔交易可以大于 ，OK， 可以大于这一个亏损 ，OK。那么我们走到 IWM 这边，记住我们有1块1毛5的这个风险是可以放上去在这笔交易里面的，然后我们需要这笔交易赚大于这个85块钱。那么同样我们走到343这边的这个期权里面 ，Well， 我们可以怎么样去做？我们可以去买一个评价期权 ，OK， 评价的话4毛7这边 OK 没有问题，然后我们去卖一个145。OK， 那么这样子，记得哈，我们有1块1毛5的这个风险可以让我们去放。其实我们可以去，甚至是去买一个价外期权 ，OK， 这样子，或者说是这样146跟这个144，那么这个东西是0.68，对不对？就是大概是7毛钱左右一个。那么大概的话，你去做2笔。这个 QQQ 上面的那个 spread 就可以去做3笔 IWM 这边的这个 spread， 对不对？那么 QQQ 当时的话，我们是怎么样？我们是用85块钱的风险去赚85块钱的风险去赚115块，对不对？那么如果说2个合约的话，那么就是230块，对不对？然后用这个170块钱的这个风险，那么在 IWM 这一边，我们怎么样？我们是用3个合约，对不对？3个合约210块钱的风险去赚多少？那么这是2点宽的这样的一个 spread，2点宽的话，1减去0.68就是大概是等于1.32，对不对？用210块钱的风险去赚多少？396块，对不对 ？So， 那么这个事情就很简单了。如果说 IWM 这边没有再往上走 ，OK， 但是 QQ 这边跌了的话，你获得的这个利润是可以覆盖掉 IWM 这边的这个亏损的。但如果说 IWM 这边往上走 ，QQ 再往下跌的话，那么你会怎么样？你会获得额外396块钱的这个利润。明白吗？所以说，期权方面不是不能做，而是期权方面你要做这种 spread 的话，你必须要知道你自己在用什么样的一个风险，对不对？在博取一个什么样的利润。如果说完全期权上面这个收益是相等的话，你基本上是没有什么可能，就是能够拿到什么像样的这个盈利的。但是如果说我们通过这种方法去将这个平衡给打破掉的话，那么这样子这一笔交易确实是一个不错的这个主意，而且它占用你的购买力非常的小，对不对？这边的话170块，这边的话210块，对吧？一共加起来的话大概是380块钱左右的这个样子。那么潜在的这个收益是多少？潜在的这个收益的话大概是626这样子，就是说大概是1:2，大概是1:2这样的一个风险跟回报。So， 那么这样的这笔交易的话，我希望就是说大家可以去考虑一下。So， 这就是本周其实把这个本周的这个 Trade of the Week 都拿出来给大家了，所以说这个就当做是本周的这个 Trade of the Week。那么现在的话，我们可以进入本周的这个短期预测。
OK，那么现在进入我们的这个短期预测。那么在上周的时候，有朋友给我来信，就说，因为这个视频，在网站上面没有办法，就是说每期的这些视频都往上摆，所以说，有什么办法可以更好的去追踪一下，就是说这个，我们上一周做出的这个预测，以及对下一周的这个展望，对不对？有什么标准化的方法可以去追踪这一件事情？那么这边的话，在周末的时候就稍稍的，就是弄了一个这个东西出来。那么这个东西是什么呢？这个东西的话是一个表格吧，就追踪每一周我说过的东西 ，OK， 我说过的东西，然后下一周的话，我们给上一周说过的这个东西评分。那么在本周的话呢，就这里就是在本周将要给大家的这样的一个预测。那么原油 OK， 这边的话两个重要的东西，一个的话就是这个所谓的方向 OK， 以及这个点位，方向跟点位。那么到底我们说的这个方向，它有没有下跌，有没有上涨，有没有到达我们能够做出反应的这些点位，从而放上一笔交易，对不对？这样子来评分。那么总共五大这个产品，那么然后每个产品下面有2个子分类，所以说总共的话满分会是10分。那么一般来说，能拿到这个6分以上，对不对？但就是正确率高于60%，所以说这就是我的目标。那么这一周的这个结果，那我们会在下周在网站上面用这个把这个表格更新，然后公布，然后再放上下一周的这个预测。OK，so， 那么现在本周我们先来看原油。原油方面的话，我觉得本周要往下走。OK，因为在这个地方原油这边已经放上了一个所谓这样的一个菱形这样的一个 diamond pattern。那么 diamond pattern 的话，一般来说我们都需要往下调整到之前的这个密集区间这一个部分。所以说本周我对原油的预测就是方向向下走。OK， 首先的话最重要的方向，对不对？做多做空向下走。然后 reaction level 就是说这个我们能够做出反应的点位，就是说平空或者说是做多这个点位是55块2毛3到这个54块8毛2，也就是说这个区间，就是说这个区间这个地方55块2毛3到54块8毛2，作为我们本周的这个短期的一个支撑。那么到这边之后呢，大概率会有一次反弹，但是本周一样，我认为会收跌，这就是我对原油的这个看法。所以说看跌点位，55块2毛3到54块8毛2。然后下一个的话就是这个美元指数。美元指数的话，其实我认为美元指数本周要反弹，但是反弹之前它可能还要往下去走一点点。所以说这个点位方面，我会把这个点位放在 94.185。OK， 94.185，也就是这个绿色线的这个地方。我们看，我们在这个周五的时候还差一点点，对不对？ 94.185 到94，也就是说这根黄色线到这根红色线之间的这个位置，也就是这一块也就是说这一块黄色的这一块地方，这边我把它往上修正一下。OK， 大概是这个样子。OK， 这个地方的话就是我本周对美元下跌的这样的一个支撑位置，然后美元会反弹。所以说方向方面，美元本周会上涨，会收高，但是我们可能会先看美元先到这个 94.185 到94的这个位置。然后再下一个的话就是黄金。黄金的话没有什么好说的。现在的话目前来说，上一周我已经趁着这个黄金在上涨的时候，把我手上面的这一张黄金的这个合约给走掉了。那么走掉了之后的话，目前我对黄金的这个态度，应该说我们要正视这个现实。现实是什么？现实就是黄金很有可能在本周要往下走。然后往下走的话，会走到哪里去？我方向首先表明我的这个观点向下走，
点位方面的话，我会把这个点位放在这个1256，1256.8到这个1250这个地方 ，OK， 这个位置。那么这个位置的话，就是我对于本周黄金走势的这一个也就是说这个走到这个位置方面的话，黄金很有可能就会止跌。OK， 这就是我们的这个 reaction level。如果说我们要在这个地方空黄金的话，打穿这个1268.5，那么下到这个1257到1250这个地方的话，我们就应该把这个黄金的这个头寸给这个空头给平掉，好不好？就是这个 reaction level 是什么意思？就是说我们到这个位置，我们必须要做点什么，好不好？那么黄金方向下跌，点位1256.8到这个1250.4，那么四舍五入一下，1257到1250，OK。那么这就是黄金，黄金完了之后就是30年国债，30年国债的话，我认为本周的这个方向是会往上走的。为什么？因为这样子我们有一个非常非常漂亮的这样的一个61.8的这个回撤了61.8之后，这个国债价格往上走，它的这个目标 ，OK， 这个地方的话，我觉得应该是一个swing 的目标。本周的话，可能到不了这个位置。那么本周能到的位置在哪？我觉得是在这个15329附近。那么所以说本周的话，我会给它一个方向，就是向上走。那么这个点位把它放在15324到这个15329这一边，也就是说之前的这一个交易密集的这一个区间里面 ，OK。那么这就是30年国债。那么最后，相信很多朋友都在想标普。大盘该怎么走，对不对？我的观点很明确，本周大盘往下走 ，OK， 往下走。这边的话，我觉得大家要知道一件事情，我们有很多次，我们不止一次的在这个周末研报里面指出 expected move 的这个重要性，对不对 ？expected move 到底有多重要？你可以看这一周，那我们往下打穿 expected move 回来，对不对？这一周基本上没事发生。上一周我们正好碰到 expected move 之后大幅反弹。那么如果说你知道 expected move 的这个应用的话，你大可以在这个地方卖一个 put spread， 然后在星期五的话你就收钱了，对不对？星期四甚至是星期四你都已经收钱了。本周我们来看上一周市场。OK， 期权市场为标普定价了大概22块钱 ，OK 的这个波动。本周标普期权链里面定价的波动高达32点 ，OK 32点，也就是说目前来说市场在定价非常非常大的风险啊。然后在这种程度的这个 expected move， 我们基本上在最近的这一段时间都是少见的 ，OK， 我们可能要走到8月底的这一次，算是今年比较大型的这个调整，我们才能找到这么宽的一个 expected move。所以说，本周我们的风险其实还是蛮大 ，OK， 对于标普来说，我认为本周的话，我们会在大概这个地方附近。如果说我们下跌的话，我还是认为我们跌不穿这个 expected move。我认为在这个地方，就是这个2557到这个2551是什么呢？2551的话就是这个 expected move 的这个下界 ，OK， 大概在2551的样子。我觉得标普本周如果说到这个地方的话，会反弹。OK， 会反弹，所以说本周标普虽然会收跌，但是我不认为标普能够跌得穿这个2551到2557的这个区间，也就是说，我们到这边，我们看跌，对不对？到这边的话，我们的这个目标就到了。到了这边这个之后，大家可以考虑去卖 put spread，OK， 去卖 put， 然后等待标普是不是能够反弹这样子。所以说标普啊，本周，我觉得本周早些时候，就是说，星期1、2的时候，即使发生了什么下跌的话，它都会反弹回来。我不认为它在周1、周2的时候就能走到这个位置去。我认为走到这个位置去是要周4到周5的这个位置。
所以说本周如果真的是往细了讲的话，标普的这个走势有可能是这样子：周一、周二这样子，周三反弹 ，OK， 周三反弹，然后周四、周五到这些区间上面来，然后或者说我们可能会怎么样呢？周一、周二这样子 dip， 周三反弹，然后周四这样子下来到这个地方。但是我认为就是说，总而言之的话，我认为这些个点位应该不会在周初的时候到。如果在周初的时候到的话，反而是个优势。为什么呢？在这个地方，如果说时间剩余的越多，期权越贵嘛，对不对？在这个地方，如果到了这个地方的话，怎么样？直接把这个put 卖出去，对不对？卖个星期五的，或者说下周一的这些个 put，OK， 卖一些这个 put， 然后等反弹之后把这个 put cover 回来，对吧？这样的一个其实是一个波动率套利的这样一个很好的方法，就是说。如果说本周很早的时候我们就到了这个位置的话，市场一定会很恐慌。为什么？因为我们打穿了前面2个很重要的一个支撑啊，这个支撑，这个支撑，对不对？但是市场一定会恐慌，恐慌的时候就是卖期权的时候，好不好？所以说大家要注意本周的 expected move， 上界2613，下界2551 ，OK。那么根据这个 pattern 上面这个投影，我们在这个11月27号，也就是11月底这个部分才会真正迎来一个真正的这个低点。那么如果在这之前的话，我们就是在这边再这样子往下走的话，那我们可以再反弹回来，然后再下去这边找这个低点。所以说目前来说，从现在11月明天开盘的话就是11月13号了，到11月27号的这段时间，这2周的这个时间里面，对于指数特别是标普来说，是一个非常非常高风险的这样的一个时段。那我希望大家的话一定要小心，好不好？不要盲目的抄底。我们抄底的话，我们要抄的有方法有原则，对不对？到 expected move 这一边，那我们可以卖一个 put， 等它反弹，对不对？没有走势会直的下去。那我们肯定能够等到反弹的那一天。那它这样子下去的话，我们再在下一周的时候，我们再画下一周的 expected move 在哪里 ？OK，so 本周的这个周末研报就先到这边结束。那么本周的话，其实我们在这个第一个部分就已经谈了这个trade of the week， 所以说也就是对这一个怎么说呢？对这一个周末研报的这个内容做出来一点小小的改变嘛，就是因为我觉得在周末的时候我觉得应该是说花更多的时间去帮大家准备下一周的这个交易。而市场方面的这个观察的话，我觉得我可以另外开一个 segment， 就是大概可能是在星期2或者说星期4的这个样子，然后给大家就是做一些市场知识方面的这个教育。OK， 好了，那么本周的这个周末研报就先到这一边。我祝大家下周好运。那么我们下周的这个周末研报再见。